晚安，你好，欢迎收看《涨跌密码》，我是曾伟。台股今天指数是上冲下洗，中场是收涨41点，收在16865点，成交量4838亿元。今天的盘势如何分析？现场为您邀请到两位专家，首先是大宇国际投顾的张宇明分析师。曾伟好，投资朋友大家好。第二位是陈一群分析师。大家午安，大家好。盘面上的观察，先来请教宇明老师。好的，今天盘中重挫了265点，把缺口给封闭掉了。这七天的成交量将近3兆，说真的，这个可能就是你要再看到这么大量，应该是不容易的。那今天这个长 AK 棒，盘中这个黑 K 棒，把很多人都吓坏了哈。来，我们看一下今天盘中的情形。好，这张图大概在11点多印的，当时已经把这个缺口全部封闭掉了，是一根长黑带上影线的黑 K 棒。那今天成交量有4800亿，因为盘中印比较少，4800亿的量，那如果把这七天的成交量加起来将近3兆，说真的，你要看到这么大量真的是不容易啦。那平常没有做股票都进来了，当然这些人他不是主力也不是做手，他们通常是散户，因为利息太低了，可能房地产二合一又要开始企业要开始实施了，所以很多资金跑进来，可他们对股票又不是很懂，随便看报纸看消息听名牌看看电视就要买股票了，这些人当然在股市都是输家，他不可能是赢家了。好，那我们看到这个格局，你盘中这个情形我们把你都吓坏了，投资朋友，所以你看这多严峻这么大量却是来到低点，甚至把缺口都封闭掉了，投资朋友，当然今天尾盘拉起来但是今天已经惊心动魄了。好，那我们说这个格局早就不对了，看哪里，不是看 K 线， K 线是没有答案的，来看股神系统，为什么当它创高的时候曲线为什么还在空方？这不对啊，创历史新高为什么趋势线拉不起来？我们说这格局就是不对，不健康，它一定有问题问题在哪里或许你不知道，但是我们很简单说，这个地方高点不远了，你不用再追，再追也没有什么肉可以赚了。电子股更明显更弱，所以我们这格局是完全不对的。那我跟大家提醒，这行情一旦下来你会措手不及。真的吗？我们举一档股票来做例子，来，这个是新 KY， 今天看到第四根的跌停板，连续跌停板，开盘就收盘了，开盘就关了，1234连续四根，这四根的跌停板，投资朋友把很多人我想都吓坏，今天来到了5个月的低点，不但今年买进的全部套牢去年年底买的也套牢了，因为您来到这里的今年的年初在这里，现在来到这里的，今天低点来到这里，所以表示这5个月买进的全部套牢。好，为什么这么严重？今天看到第四根的跌停板，连续跌停第一根、第二根都开盘就收盘第三根、第四根连续的跌停板，投资朋友，当然，到底发生什么事？发生什么事？你事后知道都于事无补了。对啊，你今天知道它什么问题的好，原来是这个问题因为大陆对这个所谓的这个晶片产业要做一些打压它不可能让这个大陆的美国对大陆要做一些控制嘛，不可能让大陆一直强大起来，所以对它晶片业、对它半导体都有很多的限制。那目前呢，影响到谁呢？影响到这一家叫做天君飞凌。那这一家的单都下给谁？都下给世芯有占25%的比重。所以当这个情形，这家公司被大陆管制的，那被大陆管制，势必没办法下单对不对？下单你也不能随便接接了以后，到时候美国给你这个技术或是跟你做一些处罚，那不得了，所以世芯的业绩可能会衰退25%，突然之间股价连续跌停板。当然这个都事后才知道了，你事后知道也没有用，因为连续跌停板你也卖不掉，那你必须事先就要知道而且能够避得开，那如果不知道那就没有用了，懂意思吗？好，那我们看看这个格局最后造成是世芯连续四根跌停板来，那我们看到这个筹码，世芯的股本大概7亿哈，这个筹码外资占了56289张哈，投信也有这个9000多张，那你看这么多的筹码将近这个6亿多的筹码都在外资跟投信身上，说真的，融资余额不多了，3200张而已。虽然是这种情形，好像都外资套牢外资不是很厉害，钱很多吗？那为什么到最后他自己也套牢，而且套牢大部分？那这个持股你看多稳定，光外资就占了这么高的比例。那想想看，这股票理论上是不会跌不是吗？7亿的股本外资就占了5.6亿的，这么大的筹码被外资锁住了，
7亿就是70000张的筹码嘛，那它不是锁住了，那怎么还连续跌停板呢？问题它就是连续跌停板给你看了、啊，所以你要怎么样避得开？所以很多人在选股在操作上认为好像法人买很多，外资买很多，投信买很多就不会死，那你发现今天四星死更快，不是吗？他自己都没办法解套了。所以想想看，这种情形发生了，很多人都闪避不及哈。好，所以今天来到这里，买进去的全部套牢哈，因为1、2、3、4连续四根跌停，今天来到这里，那不是上面筹码全部套牢吗？那严重就是啊，每天都是开盘就跌停，开盘就跌停，开盘就收盘，开盘就跌停。所以原则上很多人是卖不掉的啊。所以我跟大家讲，万一碰到转空的股票，你会措手不及。包含大盘也是这样啊，今天突然间的盘中跌了265点，跌到7天的低点。你会措手不及的，懂意思吗？投资朋友，所以我们说，如果危机每个都看得懂，那还叫危机吗？懂意思吗？就是很多人完全都看不懂，那才叫危机啊！这张图卡，张宇不是今天跟你讲了，前天我就跟你讲了，大盘是有危机，电子股危机很大的，你要看得懂，看得懂，你不会随便去买多单，懂意思吗？就算你买的，你随时都会跑，为什么？稍微风吹草动，赶快跑。那如果你没有这样做，你现在手上一定是一大堆套牢的股票，我也跟你讲，这个行情一旦下去，你现在的财富你不要以为你守得住，你可能完全守不住，就像四星这样，开盘就跌停，你告诉我你怎么卖？你要卖要排队啊，那你根本卖不掉啊。那明天开盘还是跌停，更大的卖压又出来了，你还是卖不掉啊。所以你不要以为行情下去的，你现在的财产守得住，我跟你讲，不但守不住，甚至会加倍吐回去。这些话我都早就跟你讲了。也不是今天才告诉你，对不对？不戴安全带，不戴安全帽，你开车不戴安全带，骑车啊不戴安全帽，不出事则已了，一出事就是大事，懂意思吗？你要记得，股市一定要遵守纪律，遵守纪律才能保平安。这个行情不对了，我也跟大家提醒了。那你不相信，不相信我也没办法啊。那很多人不相信，在 YouTube 里面留言，其实你也不用留言啊，懂意思吗？每一天做多做空一定是对立的。今天4800亿的成交量，他们为什么要做多？有做多做空两个价格合一，方向相反，价位一致才会成交嘛？那今天4800亿成交量代表什么？4800亿看多，4800亿看空嘛？看空的把它卖掉，看多了把它买进来，价位一致成交。今天成交4800亿，所以有人4800亿做多，有4800亿做空。你不认同我的看法没有关系，不用特别来留言。你还钱是你的，你爱怎么玩，你要把它撒向天空，那都是你的本事啊，你开心就好啊。我们解盘是给你做参考的，没有绝对，我也不一定准，搞不好我讲错了哈。好，所以跟你讲，你要遵守纪律，你不遵守纪律，一出事就一定是大事。你看到四星今天的结果不是最好例子吗？看到吗？哎呦天哪，怎么跌成这样啊？不是早就转空了吗？你为什么抱一大堆多单呢？投资朋友，股神系统最神奇的地方就在涨跌之前，现行上它一定会出现一些蛛丝马迹。如果不是出现这些蛛丝马迹，张一鸣怎么会告诉你？怎么知道要提醒你？啊，难道拜登有打电话给张一鸣？我是拜登啊，我打给那个张一鸣先生，张一鸣接一下。我是张一鸣。哦，拜登先生，美国总统，请问有什么事？啊，我们商业部要制裁大陆的晶片产业哦。啊，那个四星你要小心一点。你以为他要打电话给我？见到鬼了。那我怎么会知道？我算老几？他怎么会打电话给我？那我怎么会知道？来，股神系统告诉我的，就这样，他告诉我啊，他出现什么蛛丝马迹？有啊，4月8号开始跌停的前一天，当你看到这个图的时候，那这不站在悬崖边吗？没错，这不站在悬崖边吗？所以他有没有出现蛛丝马迹？告诉你有啊，他站在悬崖边啊，告诉你这格局已经完全都不对了啊。可是你没有看懂啊，懂意思吗？你看这个女孩很漂亮，女生看在现行就知道，哇，这个身材非常好啊，长发飘逸，站在悬崖边。当这个女孩站在悬崖边，你看到了，你不会想去救她吗？对，那个女生，这可危险危险，大概落山风一来把你吹下去了，吹下去就掉下去了，这万丈悬崖，不是吗？当一个人站在悬崖边，你在给她鼓掌吗？哦，你姿势好漂亮哦，我一跌下去了，马上摔死。所以你如果这种股票，你会拿钱去买？我拿100万，拿300万去买这股票，不可能嘛？这绝对不可能嘛？那站在悬崖边的你去买它干嘛？不是吗？那请问他有没有站在悬崖边？有啊，他站在悬崖边啊，不是吗？隔天就开始跌停板了，礼拜四、礼拜五就开始跌停板了，不是吗？跌停板你就卖不掉了，
懂意思吗？当然你会说张爱敏，你有没有事先讲？你不要再马后炮。请问有没有讲？有啊，我3/23就跟你讲，这个很危险，很危险，很危险的。有没有跟你讲？东森的电视画面，下午2:11:54，3/23，你找。如果没有，我随便你。也不可能没有，因为这从东森的画面截出来的，所以一定有讲嘛，懂意思吗？但是你看不懂，你就追进去了，或是看不懂，你就不跑，你用股票就不跑了。那你当时买进理由是什么？哇，这公司多好 ，EPS 有多好，本益比有多低，对，未来产业前景有多棒？你不是一天到晚听这些灌迷汤的话吗？最后你就没有跑了嘛？那最后当然就连续套牢了。现在不是套牢一个人，也不套牢一天，现在这5个月买进筹码全部套牢，今天还跌停板锁住，已经第4根了。你看严不严重就知道了哈。来，很多人说哦，老师这个很棒呢，这个啊，每股盈余13块。在前一年7块，这最近盈余都很棒哎，净值也很高哎。对啊，那为什么连续跌停板？你900多块没有卖，今天已经跌破600了。投资朋友，一张差30几万了，不用多了，你买10张就好，300多万了。你的一台宾士车已经撞坏掉了，这高速公路撞烂掉了，那多可惜，不是吗？你还在看这个吗？你看这个有用吗？投资朋友。那如果你要看这个，我跟你讲，还有一档更恐怖的，叫做康友，每年配息8块，配现金，净值80块，比这个还高，比这个四星还高。最后出事的董事长闹跑了，啊，除了董事长，其他的董监事都是大陆人，有的山东，有的河南，有的西藏的。你去西藏告他，你去河南告他，啊，你看你要告几年？就算你告赢，你看你能不能去查封他的财产，你看有没有财产给你查封？告也没用啊，公司是有限责任啊，公司倒了倒了就没有啦，懂意思吗？现在账上的钱都不晓跑哪去了，转账很容易耶，约定转账，电脑按一按，不到5秒钟，所有钱都转走了，很快。投资朋友，净值不晓跑哪去了，啊，不是有机器有设备吗？对啊，都抵押给银行了，你要得回来吗？突然间净值全部好像都不见了，你看这个有用吗？哎，老师这个净值很高呢，哎，你看这个有用吗？康有例子不展现在眼前吗？你看那个有用吗？投资朋友，股市里面的人不懂越多，股票市场的钱就越好赚。不懂的人，我们也没办法去勉强他，因为讲他也不听啊，懂意思吗？有一次我女朋友，有一次我儿子带一个女朋友回家，那个女朋友啊，说真的，我是不喜欢的。我事后跟我儿子讲说，这个女孩子我不喜欢。那爸爸他很好啊，他什么他很乖巧啊，他很怎么样，他还跟我吵架。爸爸你又不懂。我说我当然懂啊。爸爸你懂什么？我说当然懂啊，这个没有家教啊。为什么你朋友没有家教？你刚刚把他带进门，他你带就进去了。我坐在这边我是你爸爸，他不晓得我是你爸爸吗？我在这边看电视，他这样走进去，这样一晃而过，哎，没有把我当在眼里，把我当空气。我是饭店那个服务生吗？啊，你饭店进去啊就进去了。不是啊，我是你爸爸，我一家之主。哎，那你进门一个有家教的人应该怎么样？哎，伯父你好，对不对？我是幼犬的啊，你朋友，我今天来家里做客啊，非常看到伯父非常的开心啊，我知道你喜欢泡茶，我带一些啊台湾的这个梨山茶来送给你喝。哇，这个好，这个你还懂事，你最少要跟我问候一下嘛，对不对？哎，大概就走进去了啊！我现在是谁？我空气吗？这有家教吗？那没有家教，女孩怎么会好呢？答案不是很简单吗？啊，过一阵子吹了，啊，吵架吹了，哈哈，吹就吹了嘛，啊，这个吹得好，吹得好，啊，所以很简单嘛，懂意思吗？这个也没办法去的。虽然很多人不懂啊，不懂，不懂，你能怎么办？你跟他讲，他也讲不听啊。那不懂，我们就赚他的钱啊，不然怎么办？股票市场不是你赢就是你输，你只能选择赢跟输。你要赢还是要输？我当然要赢哦，我怎么要输？那这些输的人不懂，不懂你要怎么办？不懂我就赢你的钱，要不然怎么办？难道我把钱输给你吗？我没办法去改变他，啊，没办法改变他，我们就赢他的钱，要不然能怎么办呢？不是吗？好不好？四星，不跌停板，哎呀，真可怜。来，我敢大声说，四星叫 KY 哦，对不对 ？KY 就是开曼群岛，公司设在开曼群岛了，叫 KY。好。KY 张爱民一辈子没有做多过 KY 的股票， F 开头也是一样啊， F 跟 KY 都一样，我一辈子没有做多过 KY 开头的股票。
懂意思吗？我一辈子没有买过 KY 开头股票，我不会做多。为什么？一个信箱，开曼群岛的信箱，这样40公分乘60公分，挤进50家台湾上市贵公司，通在那虚设行号。那财务状况你怎么办？你知道吗？你不知道啊。如果那财务那么准确，为什么康友一出事吗？所有净值80块都不见了。那请问那些东西有意义吗？那我不了解他，我也没办法了解他。财务这么不透明，所以假设今天我有钱，我不敢去买。那今天客户参加我，我不敢去买的，然后我带客户去买，不可能，不能这样做的。啊，我在卖阳春面，这碗阳春面我都不敢吃，里面很多塑化剂我都不敢吃，然后我要卖给客人，我靠，那良心何在啊？这有良心吗？我自己都看不懂，我都不敢买的，我都没信心的，我带客户去买，不可能，我不可能做这种事。张爱民一辈子上二十几年电视，我没有推荐过客户在电视上讲这 KY 股票很好，从来都没有，更不要讲我带客户去买，不可能，做多是不可能的，放空有了，懂意思吗？所以张爱民敢大声说，我一辈子没有做多过 KY 的股票，我不会带客户买这种股票，放空有，做多 no 不可能，好不好？四星，这是我2020年11月2号的图卡，8月27到11号空了四星三趟，赚41%。我放空有了，做多没有了哈。这一次很可惜没空到哈。好，我当时跟你说，我已经带109头牛回家了。为什么？因为这个啊，赚了120啊，一头牛哈啊，不到2万块了，小牛不到2万块了哈，我赚218。请问我可不可以带109头牛回家？我都可以开一个牧场了。这一次受伤的，我想赚到的钱呢，一样可以开一个牧场，跌300多块了啊，可以带150头小牛回家了，可以开一座牧场了。那输的人呢？输人痛哭流涕，没办法，好不好？选股选股，你不会选股一切都完蛋了。2021年你不可能成为赢家，你是输家，懂意思吗？好，那也有人说，当然这都是市场也有很多人这股票卖二分之一，卖二分之一，卖二分之一，涨起来再卖二分之一，涨起来再卖二分之一，手中股票永远都有盘了一年，下次明天又涨了，我又有了，因为我上次有卖掉二分之一，那这二分之一是一辈子都卖不完，那我们假设100张卖一半，卖几次？1、2、3、4、5、6、7，卖七次就剩一张了，剩零股了，你怎么卖二分之一呢？那有人卖二分之一是卖好几十次哦，投资朋友永远都二分之一啦，所以股票跌他就卖掉了，跌下来他说我卖掉了，卖二分之一卖掉了，剩下不讲，下次涨起来，我还有二分之一，我还有这个股票，请问投资朋友，这不叫诈骗？什么叫诈骗？这就是电视诈骗，就是投顾业的诈骗。我非常看不起这种人。为什么？他把我们名声带坏啊！阿林老师用笨手，阿林分析师用笨手，那种骗的，就这样啊。有啊，确实有人这样做啊。投资朋友，我要点名吗？要点名也可以啊，对不对？张爱民不会做这种事啊，你放心，这都是诈骗。我们非常看不起这种人啊，好不好？在股市中，实战永远拼不过谎言。有人说：“张老师，你赚又没有赚很多。”对啊，我没有赚很多，但是我不会讲，我没有赚到，我拿出来讲，也不会什么卖二分之一，然后跌下去说我卖掉了。张姐说我还有，我们不会做这种事的，笨蛇哈。好，有一天民国5年前西门町挂了一个看板，巨型看板在讲什么？这也是诈骗。为什么？特惠12345到特惠15，总统12345到15，为什么要这样做？也是诈骗啊，买进去，对不对？不准。特一，我参加特别会员啊，普通会员10万，特别会员30万，参加特别会员。那明天老师，我这股票涨停板了，客户打进来，老师啊，我买特别会员，我那不涨停板啊？你特几？你特一哦，不，这是特二的股票。那特二要多少钱？再缴30万，缴60万了，30。明天老师又涨停板了，老师啊，你个涨停板，我特会我怎么没有这个股票？你特几的？我特一有，特二也有，不好意思，这是特三。特三多少？再缴30万，30缴90万了。明天老师，我股票有涨停板了。老师我特别会员，我哪不涨停板？你特几？我特一、特二、特三都有，不好意思，这是特四的股票。就这样耍客户耍了15等级了。客户他赌了，去西门町挂看板，告他诈欺啊！这都是我们这个行业的老鼠屎啊！懂意思吗？张爱民不会做这种事，我看不起这种人，好不好？投资人你要什么？你就是获利嘛，给我获利，其余免谈，不是吗？获利永远是检验投资的唯一标准。你赚不到钱，一切都是错的，一切都是空的，好不好？懂吗？实实在在赚钱，把钱放口袋，这才是真的。千鸟在林，不如一鸟在手。森林里面1000只鸟都不是你的，我抓一只鸟，这只鸟是我，这就是最棒的。
张爱民最近做了什么？来，中阳光有没有？这边买进的call讯啊，卖出的call讯，买进的call讯，有买进84买进，才有卖出101卖出，所有客户同步进场，同步出场，四天17块17000，不用多，十张就好，17万。这几天这样真真实实，普通、特别、总统，我只有三个等级，通通把17万放到口袋，这才是真的啦。张爱民没有赚17万了，我赚16万5，没关系，你也找我要，你也找我赔给你，我负责赔给你，因为我表示我说谎嘛，我不但赔给你，我所有钱都退给你，这才是真的。不然你要什么？你要这个啊，你就是要这个，不是吗？投资朋友啊，所以我这个说真的，我昨天前天没有特别讲，因为前天卖掉没有特别讲。有人说老师，阿丽娜没有，怎么没有特别讲？说这个小东西啦，没多了不起，所以我就没特别讲了，好不好？好，时间的关系，我们先进段广告，再回到现场。更多的操作策略建议，广告后来继续请张老师分析。欢迎回到涨停密码，再把时间交给张老师。好的，这七天的成交量将近有3兆。那我们看一下盘中，这盘中跌265点，把这个缺口回补，也把这七天的3兆套量形成了。当然今天是拉尾盘啊，但说真的，这个破坏这个坏的格局已经形成了，所以操作上一定要很小心哈。好，那我们看最近很多人在推荐台积电，因为台积电要做什么？要这个啊，3年支出1000亿美金，大概2.8兆台币的这个支出啊。那你想想看，请问台积有没有涨？台积没涨啊。今天达到了605，台积更没涨，连填息都还没填息。那你先看这个问题，当台积电没有涨，那台积电周边的概念股啊，这个1000亿美金进去，周边概念股会吃得很饱，协力厂商吃得很饱，来，这叫母猪啦，母猪生了小猪，结果母猪瘦巴巴，啊，这些小猪会肥吗？底部哪不灵，底下干哪会肥？这阿嬷告诉我们的，啊，底部瘦巴巴，小猪怎么会肥呢？它没有奶水了吗？懂意思吗？所以想想看这个道理，所以很多人去买相关的协力厂商啊，欲哭无泪啊，欲哭无泪了，真的这几天真的是欲哭无泪了哈，12根跌停板的哈，16根跌停板的，看到吗？20根跌停板的，这就是啊选股冠军跟你讲的股票，说真有够闹亏啊，好不好？好，张爱民买什么？买中阳光啊，我昨天前天出场了哈，把它卖掉了，买进的价位在这里。84，卖出价位在这里啊，12月4号，4月12号卖掉的啊，4天买进4天，赚17块17000啊。要参加的客户当然不会买一张了，你最低效率买个10张啊，买100张都有，17万摸到口袋。什么叫真的？这就是真的啦，懂意思吗？还有什么更真实的？该出场要出场，看得懂，懂意思吗？看不懂你就抱在里面啊。那相对的买到四星的4根跌停板。300块不见了，从900跌到跌破600，多可怕，多可怜！赢家跟输家或许就差那么一点点，选错一档股票而已，一个选对，一个选错。天哪，一个在天堂，一个住套房，很可怕哈！有一种作业叫做望尘莫及，这叫望尘莫及。我现在手上没有任何一笔的多单哈，好不好？来，什么是贵？原来最不准的最贵了，好不好？啊，有时候成功就在你面前，就看你愿不愿意付出一点代价，还是将来付出更大代价，好不好？股市最安全路就是跟赢家同行，没有第二个办法，好不好？来，东森手粉丝 LINE 手机打开 LINE 来加朋友哈，来免费扫描这 QR code 加我们的 LINE， 这是免费加入了，说你是东森的粉丝，并且留下姓名跟电话就可以。你现在手上有任何持股问题，欢迎传进来，这样会提供意见给你做参考。时间交给主持人。感谢两位来宾的分析，也提醒观众朋友，本公司所推介分析的个别有价证券没有不当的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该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且是自负投资风险，祝您操作顺利，我们再会。